学习系列：外交官的语言学习秘诀。Hello， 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解析。说真的，如果你曾经为了学外语感到头痛，那你今天绝对来对地方了。我们废话不多说，直接切入正题。今天我们要来揭开一个超酷的秘密：美国政府内部有一套非常封闭，而且是经过无数次真枪实弹考验的语言学习系统。这套系统的存在，说白了只有一个目的，那就是让你以闪电般的速度真正掌握一门全新的外语。为了达到这个目的，他们到底花了多少钱？答案是超过10亿美金。没错，你绝对没听错，10亿，而且这个数字到现在还在往上加。几十年下来，美国政府真的是砸下了白花花的银子，就为了把这套系统打磨到最完美的状态。所以啦，这个不是你在网络上看到的那种什么3天速成的噱头，这是货真价实，用重金堆出来的超级硬核系统。好，让我们进入第一部分，10亿美元的秘密，来看看他们到底打造了什么样的系统。首先呢，我们得先认识 FSI， 也就是美国外交学院。大家看看这个年份，1947年呢，这代表什么？这代表这套方法从1947年就开始发展了。你想想看，超过75年的时间呢，它经过了75年不断的改良，还有真实世界中最残酷的实战测试。如果你问我，这真的有效吗？最铁证如山的证据就在这里，超过1万名外交官都使用了这套一模一样的方法。你想想外交官的工作环境，那可是在世界上最要求沟通精准度、压力也最高的高压场合啊。而这套系统让他们能够在这些各种极端场合里表现得完美无缺。接着，我们来看看这套系统的核心。第二部分，建立语言反射动作。简单来说，就是抛弃分析，立即反应。其实，这一套方法最大的颠覆点，就是要你彻底抛弃我们那个运作超缓慢的分析大脑，把什么死记硬背的文法规则通通丢进垃圾桶。大家对比一下画面的左右两边，左边就是我们最熟悉的传统学习法，听到一句话，在脑袋里翻译，试着理解，思考要怎么回答，再翻译成外语，最后才结结巴巴地说出口。说真的，这太慢，太笨重了。但你看右边，FSI 追求的境界超简单，听到，然后啪的一下立即反应，这才是真正的语言反射动作。那要怎么做到这种反射呢？这就来到第二个大原则了，叫做情境地图。这套方法有一个很棒的概念，他们认为语言绝对不是一个巨大不可分割的单一技能，相反地，它是一大堆专门为特定情况量身打造的技能集合体。你想想，这很合理，对吧？你在咖啡厅点一杯冰拿铁的说话方式，跟你在一场严肃的商业会议里做简报的用语，绝对是天差地远的。所以 FSI 方法的逻辑非常清晰，就是把这些情境地图一块一块的去攻克、去精通。为了让大家更好理解，资料里面提到了一个超有趣的真实案例，有一个双语家庭的小男孩，他在家里，因为家人都说中文，他自然而然就是全中文模式。但是神奇的来了，只要他一开始玩那种全英文幼稚园里很常见的磁力片玩具，你猜怎么着？他会瞬间自动切换成说英文。为什么？因为他的大脑已经把玩磁力片这个超特定的情境直接跟英文绑定在一起了。这就是情境脉络的力量，简直像魔法一样哦。既然我们懂了这个哲学，接下来要进入实战了。第3部分，句型替换演练，这可是打造语言反射动作的核心引擎哦。到底是什么样的引擎这么厉害？其实你可以把这想象成是在帮你的语言肌肉做举重特训。这招叫做句型替换演练，做法超简单却超暴力。你先拿一个核心句子，然后快速疯狂地把里面的一个小片段不断替换掉，用这种高强度的重复去强迫你的大脑产生自动反应。记住哦，这里完全不需要你去思考，你只要去做就对了。
现在，我要邀请荧幕前的你，跟我们一起来亲自体验一下这种感觉。我们来跑一次模拟，跟着这4个步骤走。首先，我们从一个基础句子开始。我明天没有时间完成这个。I don't have time to finish this tomorrow. 准备好了吗？我们要开始换掉时间变数喽。跟着我的节奏，加快速度，想象你正大声而且超快速的把这些词念出来。现在就完成。Finish this now. 继续保持这种连珠炮的速度，今晚就完成。下周完成。Finish this next week. 你感觉到了吗？当你用这种速度在讲话的时候，你的嘴巴跟大脑会自动连线，完全绕过或者说直接跳过了刚刚说的那个超慢的翻译阶段。好，节奏不要停。现在我们切换成替换动词，继续保持刚刚的活力。今天来读这个 To read this today. 今天来写这个。你看，你现在正在训练你的大脑。不要把这个句子看成是死板板不能动的单字组合，而是把它当成一个超灵活，随时可以拿来应付新状况的万用模式。今天来修理这个。好，现在我们可以稍微把速度放慢下来了。其实透过刚刚这样短短的演练，你应该已经能感觉到那句我没有时间去干嘛干嘛的底层结构，已经像用火烙印一样，深深地烧进你的大脑里了。它现在已经变成一个你随时随地想拿出来用就能用的超强工具。好，讲到这里，我们来到第4部分，工程化你的环境。我们要来谈谈怎么克服自学最大的2个障碍。这时候，大家心里一定有个大哉问：既然这个硬拍方法这么神，那为什么我们自己在家学的时候，通常都会失败收场？其实，自学有2个超致命的障碍。第一，缺乏高品质的输入。如果你的教材永远都是那种猫在垫子上 ，The cat is on the mat， 这种生活中根本用不到的废话，那对你的真实对话一点帮助都没有。第二，缺乏真实的代价与压力。你回想一下你那些模模糊糊的新年新希望，然后对比一下外交官那种10周后就要派驻国外的生死交关。说真的，如果没有那种切身的压力，我们真的是太容易半途而废了，对吧？那该怎么办？解决方案就是你要真的去设计，或者说工程化你的环境。第一招，为自己创造真正的压力，比如说直接给他订一张3个月后的机票，或者是狠下心花钱报名一堂绝对不能退费的课程，让自己完全没有退路。第二招，去找一个具备高品质结构化输入的系统，让这个系统来引导你的情境地图。拜托，不要再像无头苍蝇一样瞎学乱背单字了。所以，当我们今天彻底拆解完这一套价值超过10亿美金的超猛系统后，它其实是在逼迫我们反问自己一个最关键的问题。我希望你把这个问题放在心里，好好沉淀一下。你现在这么努力学习语言，到底只是为了在脑袋里累积知识，还是为了一上战场就能立刻采取行动？当你想通了这个真实世界的目标，相信我，你学习语言的一切都会完全改观。希望今天的解析能带给你们一些新的启发。我们下次见喽。